出来骑行根本就没有什么诗和远方啊，只有无尽的血与泪呀！看一下四周的大戈壁滩呐，而且出来骑行之后，你会发现，不仅要翻越海拔5000米的大山，甚至还有近100公里的上坡，还有这无尽的风，真顶不住啊！而且这样的装备也不便宜啊，简简单单的装备，我这里啊都要花1万多块钱的。别看这简单了，不要看到那2个骑行的大博主赚大钱了，就想着自己也买一辆车出来骑行啊，没那么简单了。而且这个过程一般人可真的是受不了，说多了都是泪呀。不过出来骑行，你能得到的就是风景跟自由。朋友们，准备出发了。后轮车它又漏气了，又扎了，我真的都被气笑了。不管它了，走了。好大风啊！今天有7级大风。哇，这个逆风还是挺难搞的。过铁路了，嘿嘿，自拍杆不会坏的吧？还没有坏，挺结实的。歇一会吧，哪怕是戴着护目镜，风吹的都流眼泪啊！为什么桥上桥边的风特别大呢？刚才横风差点把我吹到路上被车撞了，还好啊，命大。中国韭菜之乡赤金镇，大棚里种的都是韭菜。不住了，我想找地方扎营了。那边有个房子，不知道能不能让我避一下风。易燃易爆，请勿靠近。这个是正在修建的西气东输的管道，36号法室还没有建成的，那个还没有通气的。但是既然写了这个请勿靠近，估计也是不让我在旁边搭帐篷的了。在这里喘一口气吧，吹的我都喘不过气来。这边比较挡风一点。但是在这里搭帐篷的话，如果是没有人看到还行啊，因为里面是还没有通气的。但是看到了的话，应该就不可以的了。
黑色的这条就是正在铺设的管道了，竟然是露天的。我记得再往前面几公里是有一个空房子的，坚持坚持。希望里面环境不要太糟糕了。来吧，还可以不？太漂亮了！哇塞！完美啊！这地方，唉，就是有一袋垃圾，有人在这里住过，可以。呜呼，漂亮！可以。把帐篷搭里面。车子留在外面，有人在这里留字啊。后来者善待此处，山水有相逢。说得好啊，给你点赞。这边写的是啥？留石头一盒，用者自拿啊。他说的是这种石头啊，小石头，但是看起来还是继续留在这里吧。今天的晚饭可厉害了，西洋参粥，准备下它个下6包啊。其实这个吃了具体有什么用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距离玉门市还有20-30公里吧，不知道明天还吹不吹风呢？如果吹风的话，明天就到达玉门市。粥煮好了，把它放到外面来晾一下。高速国道上面车都很多呀。开饭了。哎，我去，这个压力阀掉进来了。有，烫了，给它下一点酱油。买了这个花生米，整一点。这就是晚饭啦，酱油、西洋参、花生米。感觉还是蛮幸运的，有这个房子住。虽然是树透风，但只要不是吹那个北风就还行。现在吹的是西风、西北风。虽然天看着还很亮，实际上现在已经是晚上的8点钟了，太阳还没有下山呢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啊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